Hello， 大家好，欢迎来到掠影时光，我是小映。今天给大家介绍的电影是《嫁给大山的女人》。每一年的感动中国人物，无疑都是大家关注的重点。至于大家关注这件事的原因，可能是身处社会之中的每一个人都在为自己找一些心灵上面的慰藉。毕竟在这个复杂的社会之中，大多数人为了升职，为了成功，为了利益，可以不顾一切的伤害别人的权利。贩卖人口是一个从古至今都存在的犯罪情节，无论大家对这件事情是多么的深恶痛绝，却依旧改变不了这样的社会阴暗面。几年前的电影《嫁给大山的女人》就是以真实案件为背景，讲述了一件这样的事情。这部电影的主人公山菊是80后女演员王丽可出演的。山菊这个名字一看就是农村姑娘的标志，加上一个土气的格子衬衫，简直就是被城里姑娘欺负的对象。但是不甘于在土地上过一生的很多农村姑娘都决定出来挣钱养家。山菊也是这样一个善良向上的姑娘，对于任何一个村里出去到城市的打工妹来说，无论自己在城市之中是受了多少欺负，在回家的时候想必都是很开心的。但命运往往会给这样上进的姑娘更加惨痛的教训和挫折。就像是比尔盖茨说的那样，其实命运本身是不公平的，我们只能尽量让命运对我们公平。努力上进不一定会得到上天的眷顾，上天降临给你的可能一直都是灾难。山菊在回乡的路上遭到了人贩子，一个手无寸铁的女孩子除了被人贩子伤害其实没有别的可能性。但是命运似乎又给山菊开了一扇有光明的窗户，这扇窗户就是山菊逃跑出来的路上遇见善良老汉钟老汉。钟老汉不仅把自己的钱借给山菊，甚至还把山菊带到了自己的家中养病。在那个年代之中，村里面的男孩子是很难找对象的，所以钟老汉的儿子误以为山菊是父亲给自己买来的媳妇儿。但是善良而坚毅的坚菊宁死也不肯愿意顺从钟老汉的儿子石根。石根在听了父亲的解释之后，也仗义地帮起了善良的山菊。其实如果故事到这里就停止的话，人贩子受应有的惩罚而山菊回家，电影其实就是弘扬社会的主旋律了。但是现实往往没有大家想的那么简单。故事之中的山菊在等待家人来自己回家的这段时间中，发现了村子里面的孩子们是很渴望学习的，就像是当年的自己一样。于是他决定留下来教孩子们读书。在山菊教书的过程和钟老汉一家人的相处过程之中，他渐渐地喜欢上了这里，最后还在乡亲们的苦苦劝说之下，这个确实朴实善良的人为山里的孩子付出了一生。其实这部电影的评分很低，究其原因并不是电影之中演员的张力不够，即使在很多人眼里这部电影的剧情老套，但是这部电影由真实事件改编的，却把残酷的真相美化成所谓的艺术。电影人说电影是艺术化的，要高于现实本身，但这样的做法其实也就是背叛了现实本身。现实之中的主人公就是单纯的被贩卖，他没有遇见善良的老汉，但是却以善举回报社会，最终被评为感动中国的人物之后，甚至还遭到了社会之中各种不公平的待遇。这些事情的社会现实和背后的社会意义并没有被拍出来，而被掩饰和美化了，甚至还给观众一种为人贩子鼓掌的错觉，这可能才是这部电影的人性缺失吧。我是小映，更多精彩电影欢迎订阅掠影时光。